这个有些设计就是前后都可以放嘛，那它这个船的设计只有放前面，后面。啊，后面应该也是可以放的。像长龙那一台，前后都可以放，那它这个就是只能放前面。就是船的设计是这样子。公司哈、哦，它原本是绿色的，然后它有租给